这哪里是土拨鼠，简直就是土拨猪，竟然长得比你朋友还胖。别看他们呆萌呆萌的，其实他们很聪明，会拽着你的裤腿跟你要雪饼吃。如果你带的雪饼少了，他们还会因为分赃不均打起架来。最搞笑的是，你以为旁边的是劝架的，没想到竟然是来干架的。那动作左一下右一下，像极了在跳双人舞，不仅一点杀伤力没有，打了半天也分不清胜负，更掉不了几根毛。其实这都是表演给人类看的，为的就是骗你手上的旺旺雪饼。作为热门网红胡主任的邻居，他们既不要颜值也不要身材，别人都是吃2口就饱了，而土拨鼠跟你朋友一样，吃饱了还能再吃2口，于是成了这贫瘠草原上唯一可以长成猪的动物，真是一只大吃货。虽然他们看起来人畜无害，但他们身上可能携带着鼠疫病毒，我劝你最好不要伸手去摸，不然它可能会赖上你。有人问，这个人钓上来的是什么鱼？为什么身上会闪闪发光这么亮？差一点就亮瞎了我的钛合金狗眼。其实这就是我们在菜市场看到的带鱼，之所以闪闪发光，是因为这是活着的带鱼，此时它的皮肤表面非常平整光滑，就和镜子一样，只要有灯光照在上面，就会反射光线。那有人问，不是说带鱼一出水就会马上死亡吗？怎么这条带鱼被人钓上来后还这么活蹦乱跳的呢？我们都知道，带鱼是深海鱼，出水后会因为海水压力和大气压力不同而内脏爆裂而死，但不是立马死亡，可以在出水后存活一段时间。所以挑选带鱼的时候，挑这种体表光鲜亮丽的带鱼是最新鲜的。那有人问，这个竖着睡觉的带鱼是什么品种？怎么比人还要大很多呢？其实这是黄带鱼，是日本人最害怕的鱼，只要有它出现的地方，10有8、9都会发生大地震，因此也被称为地震鱼。因为它们生活在深不见底的海里，对海底的微弱动静非常敏感，一旦海底有地质活动，它们会最先感受到不安而逃出海底。人们遇到这种鱼都是第一时间把它放回海里，觉得它是不祥之鱼，所以我们一定要祈祷黄带鱼千万不要频繁地出现在日本海域，毕竟只要它们一出现，小日子就要遭殃了。如果世界上有最感恩的鸟，那一定是乌鸦。当你救了一只乌鸦后，它可能会用一生来报答你。国外有位小哥在救下落水的乌鸦后，竟然连续3年收到乌鸦送来的神秘礼物，甚至经常叼来一些100元大钞。乌鸦也是一直以来被人类误解最深的动物，在西方的童话故事中，乌鸦一直是代表邪恶的存在，让许多人噩梦缠绕。而且乌鸦有着吃腐食的习性，所以人们经常在战场上看到它们吃腐肉。加上乌鸦总是出现在灾难来临之前，慢慢的乌鸦在人们心中变成了不祥之鸟。但其实恰恰相反，现实中的乌鸦其实是一只异鸟。在唐朝以前，乌鸦一直是祥瑞的代表，还是太阳神的化身，是有着预知能力的神鸟。而且它的羽毛也不单单是黑色的，而是五彩斑斓的黑。同时它们还是有名的笑鸟，在乌鸦父母老了后，小乌鸦还会反哺父母，而且乌鸦还是终身一夫一妻制，是鸟界的模范夫妻。乌鸦也被称为鸟中爱因斯坦，它们的智力水平与类人猿相当，甚至能解决一些5至7岁儿童才能完成的复杂问题。所以乌鸦喝水在它的认知里简直就是小儿科，现在已经会自己拧开水龙头喝水了。乌鸦也不会像喜鹊那样破坏庄稼，实在是难得的绝世好鸟。如果让你养一只会飞的小狗，你会养被称为空中小狗的乌鸦吗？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其实大多数猫科动物都有吮吸主人手指的习惯，有时候吸爽了，表情还会越来越陶醉，变得飘飘欲仙。不光家养的小猫有这种奇怪的行为，就连被人饲养的大猫也会有这种现象。比如上一秒还龇牙咧嘴的宁猫，一旦主人将手指塞进它的嘴里，宁猫瞬间就变成一只粘人的乖宝宝。如果你伸出3根手指，还可以轻松的就把3只小老虎调回家。之所以这些动物会出现吮吸手指的行为，是因为这是哺乳动物天生的吮吸反射现象，也是所有哺乳动物幼崽与生俱来的本能。吮吸是它们出生后最重要的生存技能，是获取母乳的唯一方式。这个反射非常强烈，以至于幼崽会本能的将任何碰到口腔上颚类似乳头的东西当作乳头来吮吸，而且吮吸这个动作本身会刺激大脑释放让人感到愉悦和安定的内啡肽，这对于缓解幼崽的焦虑和不安情绪非常重要。而在野生环境下由亲生母亲抚养长大的动物中，这个吮吸行为则非常罕见，因为它们会在适当的年龄自然断奶，吮吸反射也会随之减弱消失。除了手指，动物们还会寻找乳头的替代品，比如这种黑熊精就喜欢吮吸小老虎的耳朵。如果成年动物依旧过度沉迷于此，可能也暗示着它有一些未满足的需求。主人可以通过提供更多玩具、陪伴和丰富环境来帮助它们。这个比你朋友脸还黑、手脚不干净的哈基米，其实是一只暹罗猫。人们也叫它罗辑猫、边辑猫、通缉猫、基拿猫、鸡鸡猫、挖煤工、煤老板等。暹罗猫被称为猫界变色龙，它的毛色会随着年龄和温度而变化，年纪越大，身体某些部位的颜色就会越黑，看着双手双脚，像不像你朋友最爱的渐变黑丝？暹罗猫原产于清朝的暹罗国，也就是如今的泰国，在200多年前，
这种珍贵的猫仅在泰国的王宫和大寺院中饲养，整日穿金戴银，是足不出户的贵族。同时它们十分聪明，感情专一，喜欢时刻黏在主人身边，并且可驯服性也很强，可以做到随叫随到，还可以像小狗一样出门遛弯，是非常适合新手养的宠物。不论跟人还是其他动物都能很好相处，而且智商也是猫中佼佼者。另外，暹罗猫属于自然选择出来的品种，被人工干预的非常少，所以这猫没什么基因缺陷，属于非常皮实好养活的类型。甚至现在很多猫品种都是暹罗猫杂交的后代。不过这猫千万不能让它长胖，别的猫是越胖越好看，暹罗猫发胖后就是妥妥的一个黑熊精。它是世界上睾丸最大的动物，一颗就有上千斤，也就2头牛那么重。它就是南陆脊鲸。之所以长这么大的睾丸，可不是为了让你接的，而是为了繁衍进化出来的结果。因为陆脊鲸都是一妻多夫制，每只雌性的伴侣多达7个，雌雄陆脊鲸之间还会进行1对多的交配方式，并且雌性陆脊鲸每隔3到6年才繁殖一次，一次只生1胎。同时在广袤的大海中找个对象太难了，为了确保自己的基因延续下去，只有巨型蛋蛋生产出高质量以及海量的蝌蚪，才能延续自己的后代。经过专家测量发现，陆脊鲸一次就能发射出50斤重的蝌蚪，相当于50瓶矿泉水的容量。把雌鲸灌满的同时，顺便将竞争对手的小蝌蚪冲得死伤惨重。但是如此强大的繁殖能力依旧阻挡不了人类的猎杀。在18、19世纪，人类为了获取精油，开始大肆捕杀鲸类。由于陆脊鲸游速缓慢，射杀后不会立刻沉入海里，这让陆脊鲸一度濒临灭绝。如今北大西洋陆脊鲸已经不足300头，处在了种族灭绝的边缘。这个100公里只消耗1捆草的家伙叫 Pony 马，是世界上最矮的马。Pony 马原产于英国雪特兰群岛，是一种专门培育的矮马品种。它们身高一般不超过1.48米，体型小巧紧凑，性情比一般的马温顺很多，所以很适合小朋友或身材矮小的人骑行。历史上 Pony 马常被用于运输货物，比如在低矮的矿洞里驮矿石，在果树下运输水果等。下雪天还可以代替哈士奇。Pony 马比一般马匹重心低，就算摔倒了也能立马站起来。同时比一般马儿的灵活性也要好很多，因为体重不是很重，所以吃得少，饲养起来也比较简单。如今 Pony 马更多被作为宠物或儿童玩伴，它们天生活泼好动，对人类很亲近，依赖性较强，像只温顺的小修狗。但是它们价格不菲，一匹可能要卖到好几万元。不过骑着它上班回头率肯定很高。难看的猴子我见多了，但是长得如此难看的我还是第一次见。合肥动物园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会因为一只猴子丑出了圈。别的猴子不是长得好看就是长得难看，而他却在好看和难看之间选择了好难看。你瞅瞅这玩意儿长得满脸都是络腮胡，梳着油光锃亮的大背头，一张比正方形还方正的国字脸，是不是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一般来说满是丑八怪的动物园我是不会去看的，但是丑到极致的话，我高低得去瞅一瞅。好家伙，这些网友还真是主打一个叛逆，硬生生将这只丑到极致的猴子捧成了顶流。其实这种长得像你朋友的猴子，学名叫做黑帽玄猴，又称僧帽猴，主要分布在我国南美洲的热带雨林中，是一种非常聪明的猴子。家养的黑帽玄猴不仅会帮你拖地带娃，还会使出吃奶的力气帮忙掰豆角，就连你不会的叠毛巾它也做得有模有样，而且还很有手法。果然越丑的东西就越聪明，猴子也一样。不过你别嫌它丑，它可是老婆孩子全都有，而不像你的好朋友到现在还是个单身狗。这只正在炫耀蓝色拖鞋的傻鸟叫做蓝脚尖鸟，是我国加州西海岸特有的傻鸟。作为鸟界的搞笑代表，这伙没事就喜欢穿着蓝色拖鞋到处跑。别看他们平时呆头呆脑，捕鱼技术真不得了，30米的高空说跳就跳，以100千米每小时的速度扎入海里，直接将水下的沙丁鱼当场炸晕。如果不小心炸到了海龟身上，那这一辈子算是值了，直挺挺的那种。那么为什么他们要冒着生命的风险去捕食鱼儿呢？原来他们吃的沙丁鱼体内含有类胡萝卜素，可以使他们的脚丫子变成蓝色的，抓的鱼越多，脚丫子的蓝色就越蓝。如果3天不抓鱼就要褪色，1个星期抓不着就要变成大黑脚，这样的脚连女朋友都不好找。因为每只雌性蓝脚尖鸟都是妥妥的恋足控，他们找对象要先看脚，看到颜色蓝的就会变成恋爱脑，给你生娃陪你到老。而那些脚会不拉几就说明捕鱼技术肯定不咋地，自己都吃不饱，怎么养得了一家老小呢？卷尾猴为什么这么聪明，竟然会帮主人掰豆角？你看它每次用力，五官也会跟着扭曲起来，仿佛全身都在使劲。就连比较复杂的叠毛巾，它也做得有模有样，不仅叠得又快又整齐，而且还很有手法。千万不能让你对象刷到这个视频，
不然他肯定觉得你还不如一只马喽。这种猴子叫卷尾猴，也叫黑帽悬猴，主要分布在南美洲的热带森林中。之所以会做这么多家务，是因为卷尾猴是模仿能力最强的动物之一，只需经过简单的引导，它很快就能学会一些固定动作。除了掰豆角，它还比较擅长帮主人准备其他食材，比如用擀面杖擀面皮，把鸡蛋敲碎后用打蛋器搅个蛋液，再把锅里的食物搅拌均匀。吃完饭还会主动洗碗，把抹布洗干净，顺便把水池也擦擦。在擦玻璃的时候，它还会用舌头舔一下玻璃，让玻璃变得更好擦。擦桌子的时候还会留意到毛巾不够湿润，然后用口水弄湿毛巾。但是拖地可能就不行了，毕竟还没有半个拖把高。忙完了家务，他会玩一些益智玩具，开发智力。在做完一切后，主人会奖励他吃甜品。在吃饱喝足之后，拿来主人的手机，学着人类的样子刷刷抖音短视频，结束这忙碌且充实的一天。坏了，渔民不小心把长江江豚捕捞上来了。据说每只江豚身上都有定位芯片，只要待在一个地方超过10分钟，警察就会带着银手镯呜尔地赶过来。这下真的要牢底坐穿了，吓得渔民赶紧把它扔回水里。江豚也叫江猪，圆滚滚胖嘟嘟，和你朋友一样，在水里就像一只会游泳的猪。别的保护动物数量都是估算的大概，唯独这家伙的数量是有零有整，一共是1249只。在它的大姐白鳍豚灭绝后，江豚成了长江里仅剩的哺乳动物。这么说吧，大熊猫和它打架都得判3年，东北虎在旁边看热闹被判4年，更别说屏幕前这些光看视频不点赞的人了，高低都得判个无期。江豚性格相当的活泼，标志性动作就是喜欢对着岸上的人贱兮兮的吐口水，特别是那些空军的钓鱼佬，不仅搅了钓鱼佬的窝子，还朝他们吐口水。虽然攻击力不高，但侮辱性极强。如果有一只江豚在你身旁搁浅了，请以最快速度把它放回水里。请记住，不是你救了江豚，而是江豚救了你。让我看看。这是你爱臭美的朋友，好漂亮。这是你朋友抽烟时的样子。哇，好帅呀！谁先刷到谁是爹，快艾特最像他的人。众所周知，人和黑猩猩相似度可达98%。One, two, three, let's go！ 小白脸，小白脸，小白脸！年。Oh my god！ 这是你朋友生气时的样子。哼。这是你朋友冷战的样子。哼。这是你朋友发癫时候的样子。烦死了！现在你应该知道艾特谁了吧？黑猩猩，也就是你朋友，他们少壮不努力，越活越安逸，学而不思则罔，不学不思则爽，德智体美劳全面，不发展，持续性混吃等死，间歇性踌躇满志。其实黑猩猩的智商很高，与人类只差2%，但他们突然就停止了进化。为什么？因为他们也怕天天干活，还房贷和车贷。这样看来，他们比人类还要聪明点。对，哦，灵了。